每年四到六月是飞鱼回游东部海岸的季节，兰屿雅美族人依照传统会举行飞鱼祭，不过这个时候亦是兰屿观光旺季，兰屿朗岛部落特别立下公约，约束族人改善带领游客的方式，令到祭典可以顺利进行。飞鱼回游到东海岸，兰屿雅美族人依照过去的传统，部落里面的男子会跳入海里面驱赶飞鱼入个网里面，捉上岸的那些飞鱼，部落族人亦都会即刻分享带回屋企，挂在门口晒鱼干，形成了兰屿特别的飞鱼祭文化。但是每年这个时候，好奇的游客会去看热闹，并且靠近拼板舟，触犯族人的禁忌，令到部落族人很困扰。由于约束游客有些困难，朗岛部落就立下公约，主要规定不能够带游客浮潜或者是潜水，不能够从捕飞鱼的沙滩上面进出，游客不能够靠近拼板舟，令到祭典顺利进行。飞鱼是兰屿人主要的食物来源，兰屿乡公所表示，政府已经公告其他地区的船舶在飞鱼祭期间禁止在兰屿近海三里海域内捉飞鱼，十吨以上的渔船亦都禁止在六海里里面来捉飞鱼，呼吁其他船只要遵守。